注意看眼前这个长有4颗獠牙的装逼佬，非洲大草原上我们常见的一位面具舞者。别看他长得丑，但却非常勇猛。尽管被花豹咬住喉咙，但他却置若罔闻，硬是靠着蛮力，硬生生的把花豹拖到了家门口，最终逃过了花豹的猎杀。哪怕是水中霸主，他也根本不放在眼里。明明知道水中潜伏的有鳄鱼，但他却偏偏来这里喝水，而鳄鱼拿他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面对猎豹的穷追不舍，他直接转身朝猎豹顶了过去。还好猎豹躲避及时，否则小命肯定不保。要是逼急眼，就算是草原2哥，他也敢正面硬刚。而猎狗拿他同样是一点办法都没有，只能夹着尾巴溜之大吉。可一旦碰上雄狮，疣猪就只有被拿捏的份儿。由此可见，草原霸主的实力确实不容小觑。